间停下，因为你心跳呼吸。此刻相遇云间雾里，只有你那么清晰，点着微光中的空气，弥漫在漫长的情绪，似乎我们就要失去，怕来不及。不完美的全世界拥有了你，记忆里敏感如同一场梦，出现了你的印记，等待一句爱划破空气，短暂的退往靠近你，所有的瞬间可以吗？好了，那我们走吧。我 OK 吗？嗯，美丽吗？嗯，走吧。嗨嗨，你俩也太慢了。哎呀，不好意思，强奸组。陆哥，你怎么搞的？还让雅里坐自行车？我会找时间去考驾照。你可算回来了，你看，哇，真没想到我还有梦想成真的一天。老板娘也来了。开始吧，开始吧！古董小酒馆开业大吉！点着微光中的空气，弥漫在漫长的情绪，似乎我们就要失去，怕来不及。其实我一直有个问题想问你。嗯，你说。那天你走了之后，我赶到小酒馆，桌上放了一杯酒，是你放的吗？嗯哼。那奇怪，为什么跟我之后做的花月夜味道又不一样？那可能是加了点眼泪。原来如此。那我发誓，这一半一定会绝版。我真的可以信你吗？我现在可是你的房东了。哦，我们约法三章。首先，我再也不睡沙发了。闭嘴。Sorry。第二，嗯，不准带异性回家。看你表现。第三，从今天开始，我们戒酒。嗯，嗯，嗯。那我怎么知道你说的那句真？一句假，向你保证，以后对你说的每一句话都是真的。这样的话，那我也保证一直一直喜欢。